先听本书，陪你度过每一个夜晚。嗨，我亲爱的书友们，你们还好吗？治愈时间，默默与你同在。今天我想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如果你家里有一个问题小孩，他叛逆、早恋、厌学，甚至自残，你会怎么办？你是不是会想尽一切办法去修好这个孩子？我们大部分人的第一反应都是这个孩子病了，我们要带他去看医生，去矫正他，去治好他。但如果我今天告诉你一本书，他提出了一个让你眼前一亮，甚至可能有点毛骨悚然的观点，那个你眼中最有问题的孩子，很可能反而是你全家里最健康、最勇敢的那个灵魂。你敢相信吗？你是不是也突然想起了你家里的某个人，或者是想起了当年的你自己？他不是病人，他只是一个症状携带者，他不是问题的根源，他只是你整个家庭系统崩溃前那个拼命拉响的最刺耳的警报器。今天我们要聊的就是这本彻底颠覆我家庭观的经典，来自奥古斯都·奈皮尔和卡尔·惠特克的《热锅上的家庭》。在我的分享开始前，我想先给这本书一个定义，它不是一本干巴巴的理论书，它读起来更像是一部极其精彩的全程高能的心理悬疑小说。故事的主角是一个叫布莱斯的家庭，他们家有个16岁的女儿克劳迪亚，这个女儿就是我们开头说的那种问题小孩。她公然对抗父母，离家出走，甚至在学校公然谈论自杀。她的父母戴维和卡罗琳快被折磨疯了，他们尝试了各种办法，最后他们决定带女儿去看心理医生。但他们没想到，他们遇到的是2位不按常理出牌的治疗师，也就是这本书的作者纳皮尔和惠特克。在第一次治疗时，这对父母拼命地向治疗师描述女儿克劳迪亚病得有多重，但治疗师却做了一件让他们震惊的事。他们说，不，如果克劳迪亚要接受治疗，那么你们全家，爸爸妈妈、女儿，还有你那个看起来乖巧无比的儿子丹，甚至住在你们家附近的爷爷奶奶，所有的人必须一起来。为什么？因为这背后是家庭系统治疗的一个核心观点，也是这本书给我的第一个巨大的启发。家庭是一个系统。什么叫系统？就是说家里的每一个人都像是连在一起的齿轮，当一个齿轮卡住了，发出刺耳的嘎吱声时，就像那个问题小孩。问题往往不是出在这个齿轮本身，而是整个机器的结构，其他齿轮的咬合、润滑，甚至地基，也就是父母的关系，早就出了问题。那个问题小孩只是在用他的症状，例如叛逆、厌食、抑郁等，来大声地喊：爸爸妈妈，你们看到了吗？我们家快散架了。当我读到症状携带者这个概念时，我真的浑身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这让我想起了我自己。我今年29岁，在我大概22岁大学刚毕业那年，我经历了一段非常糟糕的时期，不是什么大事，但很折磨人。我患上了很严重的神经性皮炎，就是皮肤会莫名其妙的剧烈瘙痒，尤其是在晚上。我把它抓得血肉模糊，用各种药膏、激素，但就是不好。医生说这是压力，我当时觉得很可笑。我刚毕业，工作落实了，没有 KPI， 我能有什么压力？我把这归结为是我的皮肤出了问题，是它太敏感，它病了。直到很多年后，我读了这本书，我才敢去回想22岁那年到底发生了什么。那一年是我父母关系最剑拔弩张的一年，
他们不是那种激烈的天天砸东西的吵架，他们是那种死寂。他们开始冷战，分房睡，我妈开始对我爸阴阳怪气，我爸开始整晚不回家，家里的空气是冰冷的，是高压的，我夹在中间，我不敢问，我不敢戳破，我甚至要假装我们家一切都很好。我记得我会在饭桌上，在那种可怕的沉默里，我拼命地笑，讲学校里的笑话，试图让气氛热络起来。而我的后背痒得像有几千只蚂蚁在爬，胃也紧紧地揪成一团。我就是那个拼命在演我们家很幸福的小丑。现在你们明白了吗？我那冰了的皮肤，我那些在深夜里无法抑制的瘙痒，那不是我的皮肤在痒，是我的内心在替我那个压抑、沉默、濒临破碎的家在尖叫。我就是我们家的克劳迪亚，我用我的症状在无意识地试图做2件事。第一，吸引他们的注意力，让他们别再彼此攻击了。快来看看我，我病了。第二，我在用抓伤自己这种痛楚来释放那个家里不能被言说的巨大痛苦。所以默默在这里想对所有正在看这个视频的朋友说，如果你或者你的孩子、你的伴侣正在经历一些长期的、莫名的、反复发作的症状，无论是身体上的，比如失眠、暴食、皮肤病，还是情绪上的，比如暴躁、抑郁、强迫症，请你一定要去看一看你的家，看一看那个症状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样的家庭秘密，它在替谁发出求救信号。我自己的故事就是一个家庭系统出问题的典型反应。那么书里那一家人，那个叫克劳迪亚的女孩，她家里的火又是什么呢？这就引出了这本书最核心的比喻，热锅上的家庭。这个比喻真的太精准了，化学实验里那种能耐高温的烧东西的容器，我们翻译成热锅也非常传神。书里的治疗师说，大多数出问题的家庭，问题不在于他们吵得太多，而在于他们藏得太深。就像布莱斯一家，女儿都快自杀了，那对父母还在假装他们是恩爱夫妻，他们把几十年的怨恨、失望和愤怒全都压在锅底。而那个问题小孩克劳迪亚，就是那个被高压顶开的发出尖叫声的锅盖阀门。那治疗师要做什么呢？他要做的不是帮你把阀门按回去，他要做的是点火，是升温，他要把这个热锅烧得滚烫，他要让那些被压抑的秘密、被掩盖的冲突，全都在这个安全的干锅里沸腾。书里治疗的过程惊心动魄，治疗师会故意挑拨离间，他会戳穿父亲的懦弱，会挑战母亲的控制，他甚至会在治疗中直接睡着。他用各种常人无法理解的方式去冲击这个家庭的固有规则。为什么？因为这个家已经冷得快死了，他需要一把火，他需要把所有的脓包都挤破，把所有的假象都撕碎。当这个家被烧到崩溃的边缘时，真正的改变才有可能发生。他们要学会的不是怎么修好女儿，他们要学会的是如何不通过女儿这个中介来处理他们夫妻之间的问题。他们要学会的是如何从一个三角关系重新退回到一个2个人的关系。当父母的齿轮开始正常咬合了，那个被卡住的尖叫的孩子自然就好了。如果说这本书的核心是家庭系统理论，那它最大的亮点绝对是治疗师卡尔·惠特克。我跟你们说，我读过很多心理学的书，大多数治疗师都是温和的、理性的、共情的，但惠特克他简直是个疯子，他是个异类，他完全不按牌理出牌。他会在治疗室里讲荒诞的故事，他会对那个父亲说，
你看起来就像个快要被妻子吃掉的男人。他甚至会加入孩子的阵营，和他们一起对抗父母。在传统治疗师忙着分析和解释的时候，惠特克在做什么？他在体验，在游戏。他认为很多家庭的问题就是因为太严肃了，每个人都板着脸，扮演着好父亲、好母亲、好孩子的角色，这个家就成了一个舞台剧，而不是一个家。惠特克就是要用他的疯癫和不按常理去打破这个舞台。他认为僵化的家庭才会生病，而僵化的反面就是游戏和自发。他要告诉这个家，嘿，别装了，你们家不是病了，你们家只是家中太无聊了，活过来，玩起来。这给我一个巨大的启发，僵化才是一个系统死亡的开始。无论是我们的家庭、我们的亲密关系，还是我们的工作，当你发现你们之间只剩下规则、应该，而没有了乐趣、自发和游戏时，警报可能已经响了。读这本书对我一个29岁正在思考自己未来家庭，也在不断回看自己原生家庭的女性来说，它带给我的触动是无法用言语形容的。它让我回想起我曾经对我妈说的那些最伤人的话，也让我想起我妈对我那些密不透风的控制。读完这本书，我终于敢去理解她了。我以前觉得她那不叫爱，那叫自私，但现在我明白了，那是一种恐惧。她恐惧她自己的人生价值没有被确认，她恐惧她和丈夫的关系日渐疏远，所以她必须抓住我。我这个女儿成了她确认我还活着，我还有价值的最后一根稻草。这本书里有一句话我想分享给你们，他说，我们很多人其实不是在爱，而是在需要。我们需要一个听话的孩子来证明我们是好父母，我们需要一个顺从的伴侣来避免冲突和失控，我们需要一个问题小孩来让我们夫妻俩能有一个共同的敌人，从而站在一起。我们用爱的名义去需要别人，而这种需要就是热锅之下那把最压抑的火。这本书最打动我的不是那些精妙的理论，也不是那个疯狂的治疗师，而是布莱斯一家。在经历了这一切的沸腾、崩溃和剧痛之后，他们没有散，他们活过来了。他们开始看见彼此，不是父亲这个角色、女儿这个标签，而是你这个活生生的有血有肉的和我一样会痛、会怕、会愤怒的人，这才是真正的收获。它让我们明白，一个家庭最重要的事情不是解决问题，而是获得一种勇气，一种允许问题发生的勇气，一种允许冲突爆发的勇气，以及最重要的一种允许家里每一个人都成为他自己的勇气。这种勇气听起来很大，但其实我们可以从最小最小的事情开始做起。也许是从今天回家放下手机，主动和你的伴侣、你的父母分享一件你工作中的小事开始。也许是当你下次和家人快要吵起来的时候，先停3秒钟，问问自己，我真正在气的是什么？我需要的是什么？也许是去看见那个你一直忽略的家人，对他说一句，你今天看起来有点累，还好吗？回想一下，在你家里或者你成长的过程中，谁曾经是那个症状携带者？谁是那个拼命拉响的警报器？又或者那个警报器就是你自己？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很想听听你们的警报器故事，我们一起聊聊。如果你也正困在家庭的热锅上，无论你是那个问题小孩还是那个焦虑的父母，我都真诚地把这本书推荐给你。它也许不能给你答案，但它一定会给你力量。我是默默，我们下期见。